欢迎回来，日韩音乐风又到了大家最期待的一个单元啦，就是昆达来代班整理报道玻璃斋哈。今天整理了什么报道呢？没错，今天整理的就是韩剧男主角个个帅到爆，红遍全亚洲啊！相信大家就是一定非常有印象，最早不是最早，之前比较早之前就是裴勇俊。那个迷人的微笑，杀死了多少师奶啊，对不对？还有 Rain 的浪漫满屋也是非常非常的红。那到底还有哪一些呢？那先来看一下我们的整理报道吧。Go。另外一位在韩国以歌手身份出道的 Rain， 凭借着与宋慧乔合作的《浪漫满屋》而声名大噪，从此在台湾火红的一塌糊涂。在戏剧界里 ，Rain 只是一名新人，在表演上虽然显得青涩又有点稚嫩，但是却十分的有张力哦。Rain 在剧中时而羞涩可爱，时而娇慢无礼，时而一片深情，等等的把角色的特质诠释得淋漓尽致，令人刮目相看呢。 그래요 진짜? 네? 가자 화이팅!